男友想偷腥，我直接送了他2个美女，可他不知道，这几个美女都是纸人，只有死人才能与他们缠绵。没有女人能笑着从男友的手机里出来，我曾以为自己是个例外。坤哥，我们这儿又新来了几个妹妹，你晚来品品。接着，对方发来几个女人坦诚相待的露骨照片，我往上翻了翻，顿时一阵无语。看来在相处的这几个月里，男友坤坤也没闲着，到处传播大爱呢。看着那一张张矫揉造作的照片，我满腹疑惑：这些女人真的漂亮吗？还没有我扎的纸人好看呢。我家祖传扎纸人手艺，我从小也耳熏目染，大学毕业后直接继承了家里小店，给一些老客户扎纸人。干我们这行的，天天与死人的东西打交道，阴气重。原本我这样的人是不该随便恋爱婚配的，偏偏坤坤对我穷追不舍，无微不至。几个月前从见我的第一面开始，他就再也没有挪开目光。我不知道他为何对我如此执着，但在他日复一日的温柔中，我终于被打动，答应了他。担心阴气太重会损害他的健康，我甚至放弃扎纸匠，换了个工作。爷爷坚决反对，我们祖祖辈辈都是天生通灵的扎纸匠人。我的父母在我刚出生不久便出车祸双双去世，爷爷只剩下我这么一个传人。他说我天生就是吃这碗饭的，可我为了爱情还是放弃了。如今看着手中令人作呕的聊天记录，我后悔了。坤坤从厨房出来，端了4菜1汤。小天，怎么样？我可是亲自下厨庆祝我们终于要开始同居哦，手艺不错吧？挺好的。刚才的信息我已经设置成未读。坤坤拿起手机划拉着，一股不易觉察的笑意一瞬而过。怎么不坐下吃饭？看美女消息入迷了？呵呵，除了你，我眼中哪有别的美女？是公司发来的消息，明天晚上有个很重要的应酬，我可能会回来晚一点。我心下一沉，莫非就是明晚去品品新来的妹妹？亲爱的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在外面乱来的，我的眼里心里都只有你。那你有出轨过别人吗？坤坤的神色微微一顿，又很快恢复如常。怎么可能？有你一人，我此生无憾。你确定？真拿你没办法。那这样吧，我要是出轨，就罚我鬼魂索命，命丧黄泉。怎么样？放心了吧？好吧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当晚坤坤洗澡时，我不死心的又翻看下他的手机。这2个我都要了，明晚9点，鸟尔顿大酒店。好吧，心中的最后一丝侥幸破灭，浓烈的爱意瞬间转为成一种怨愤。我想不通，他怎么能一边表现得这么含情脉脉，一边转头当瓢虫？我知道坤坤不信鬼神，压根没把那句毒誓当回事，但人总要为自己的言行付出代价。小天，你人呢？对不起啊，爷爷打电话过来说有点不舒服，我要回家看看，过几天过来。玩我呢？我好不容易憋到今天，搞什么飞机啊？爷爷身体不好，铺子已经许久没营业。我用竹皮和彩纸熟练地扎出了2个真人大小的美人。我又绘了2张符咒，在背面写下坤坤的名字和生辰八字，担心不准确，又与时俱进地写下他身份证号码，贴在纸美人的胸前。符咒很快就生效了，四周的空气霎时冷了几分，纸美人抖动几下活过来了。我给纸美人们戴上了墨镜，好遮住空洞的眼睛，看上去已与正常人类无异。去吧，如果这个男人违背誓言出了轨，便抬棺送行，让他入黄泉吧。次日晚上，坤坤回家时已是凌晨，他只是额头有一团异常浓郁的黑气，这是阴气入体的证明。只有和纸人深入交流，折腾了一整晚，才会在短时间内积蓄如此厚重的黑气。不过他神色如常，甚至带着一丝意犹未尽，倒是我预估的不太一样。在我原本的计划中，纸人们完成使命后，符咒就会失去活性，还原出纸扎的真身。坤坤一睁开眼，便会发现方才千娇百媚的2位美人变回没有眼珠的纸人。这对普通人来说会是多么惊悚骇人的一幕，他应当是恐慌至极才对。是有什么变故吗？哎呦我的妈，吓死我了！小天，你回来了？你怎么这么晚了还不睡？灯也不开？等你呀！
我昨天说过今晚有应酬吧？你怎么还等我？可别熬坏了身体，我得心疼死。哦，是去应酬，我还以为去开房跟美人逍遥呢。坤坤脸色一白，又很快镇定下来。哈哈，没想到你居然这么爱我，我晚回来一会就胡思乱想。我今天身体不舒服，你睡客厅吧。来那啥了吗？难怪这2天脾气这么怪，呵呵。坤坤今晚已经卖了2次力，又被吸了阳气，这会是真不行了。也没多事，直接睡在了客厅沙发上。很快外面响起一阵鼾声，不过我知道他的好梦不会太久。坤坤被冻得打了个哆嗦，感觉床也在摇摇晃晃。他睁开眼，看到一片阴沉黑暗的天空，他猛然起身，发现自己躺在一个竹轿里，抬竹轿的居然是2个看上去有点眼熟的纸人。伴随着一声惊叫，坤坤猛然起身，从梦中惊醒。他手脚绷紧，额头上大汗淋漓。我坐在不远处，端着茶杯，好整以暇地看着他直接摊牌。坤坤，看也算对我好过的情分上，我善意提醒你，晚上陪你的那2个美女都是纸人。纸人在阴曹地府可以见山修路，遇水搭桥，抬轿送你上黄泉。如果没人帮你，7日之后便是你丧命之时。坤坤愣愣地看着我，片刻后扑哧一笑。你又调皮了，说鬼故事来吓我。是不是梦到纸人抬轿？他好像想起了什么，突然变得歇斯底里。小天，是不是你做了手脚？你以前就是扎纸人的，是你故意让我做这种梦是不是？你自己不都说是梦吗？我哪有这般能耐？可这个梦太真实了，连那2个纸人都和今晚那2个女的一模一样。话音落下，周遭归于安静。哦，这会儿承认了。我戏谑地看着他。我是说今天晚上应酬的2个女同事。行吧，命是你自己的，等你考虑清楚再跟我说话吧。我起身准备回房睡觉。小天，对不起。你出轨的时候怎么没觉得对不起？你一直不让我碰，说什么做扎纸匠太久需要消解阴气，我也是人呐，我有需求。而且那2个美女身材那么勾人，哪个男人能抵得住？我只是犯了1次错，就这一次，我爱的人始终都是你。我都气笑了，这些话就不用糊弄我了。你自己发的毒誓，如果出轨就鬼魂索命，命丧黄泉。现在这大概是老天开眼遭报应了。这天晚上，坤坤没有再开口。过去他自称是个唯物主义者，一直看不起我扎的纸人，觉得那是骗老人的玩意。如今虽然亲身经历，大概内心还抱有一丝侥幸，觉得只是日有所思夜有所梦而已。之后的3天，我回了店铺里，一直到第4天清晨，天还没亮，坤坤就猛砸我家店门，把我从睡梦中吵醒。何小天，你到底要怎么样？一定要把我逼死吗？我迷迷蒙蒙睁眼打开门，3天不见，他变得脸色苍白，脸颊深陷，一身浓郁的死气。看你这个态度，还是没好好认识到错误啊。你知道怎么救我对吧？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你救救我。我原本也只是打算给他个教训，并不想真的杀死他。说吧，现在你的梦到哪一步了？这几天只要我一睡觉，我就梦到坐在竹轿里被捆了4只，2个纸女人抬着我穿山过河，每过一晚，周围越黑，感觉阴气越重，像是在不停往阴曹地府的深处走。呵呵，不是像，你去的地方就是阴曹地府。你的意思是，到了第7天，我就会被他们彻底送到阴间？也不是没有解决的办法。这2个纸人，我没有给他们画眼睛，没有眼睛的纸人生不出灵性，也看不清方向。你只要睡觉的时候在脚头点根红烛，让他们误以为阳间才是正确的路，便可保你一命。坤坤的眉头突然皱了起来，似乎想起了什么重要的事情。可是他们2个明明都有眼睛啊！什么？每次我挣扎的厉害，他们就齐刷刷地看向我。那黑漆漆的瞳人，我看得很清楚。我顿时惊出一身冷汗。扎纸这行有2条禁忌，其一就是不可给纸人点睛，开了眼的纸人会生出灵智，他们若想送人上黄泉，几乎无法逆转。可是我分明没有给纸人点睛，还特意给他们戴上墨镜遮眼。到底是谁给他们点上了眼睛？为纸人点睛
也绝不是一件简单的事。一来，已经激活符咒的纸人如同真人，普通人难以看破；二来，普通笔墨无法点睛，必须用特制的狼毫笔和混了人血的墨水。此人必定极为懂行，还早有准备。怪不得坤坤头顶的黑气比我预料中浓郁。我带坤坤找到爷爷说了前因后果，爷爷当即拐杖敲向坤坤。你个花肠子的龟鳖孙，我家孙女也是你这狗东西赶祸害的。坤坤也不敢躲，只是抱着头挨着。我等他被打得差不多了，才出手阻拦。爷爷，他虽然犯了错，但罪不至死。我原本也只想给他个教训，没想到有人给纸人点了睛。这种情况，他还能活吗？坤坤眼巴巴地看向爷爷，爷爷缓了好一会儿，才长叹一口气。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让2个纸人在7日内重新变回盲人。要怎么做？这就需要找到点睛人，让他在午夜12点点燃当初点睛的笔。可此时纸人已经生出灵智，恐怕对方不会愿意这么做。那怎么办？难道任由我被那几个纸人弄死吗？我看此人恐怕是专门冲着你们2人来的，你们先找到人，没准有机会说服他。爷爷沉默片刻，拐杖深深往地上一杵。秀英，出来吧。不一会儿，奶奶从卧室里走了出来，更准确地说，是一个和我奶奶生前长得一模一样的纸人。小天，快看，我的唱歌视频在鸟音有100个粉丝了。哇，奶奶好棒！每天就知道在手机上给那些色老头子唱歌。纸人生灵有2种方式，一是画上眼睛等孤魂野鬼入魂，二是将刚死的活人魂魄用符咒引入纸人。6年前，我奶奶去世后，爷爷便扎了个和奶奶一模一样的纸人，将奶奶的魂魄引入纸人。奶奶，辛苦您找一找那2个我扎的纸人，4天前才扎好，纸气应该还新鲜。她是你奶？你奶不是早就死了火化了？扎纸铺里，奶奶闭上眼，似乎在感受空气中每一粒细小分子。很快，她像捕捉到了什么，朝外面走了出去。我们一直走到一处画室，奶奶才停下脚步。透过画室的窗户，可以看到里面的场景。我扎的2个纸美人端坐着，在他们面前，一个人正在白色画布上将2位纸美人描入画中。还等什么？赶紧抓了这2个纸人问情况啊！我感觉这作画的人也是纸人，而且他已经生出灵智很久，身上的纸人气息几乎已经被人气掩盖。作画的人手一顿，停下了笔触。等了这么久，你们总算来了。那作画的女人长了一张和我几乎一样的脸，唯一的区别只是她眼角多了一颗痣。何小天，还记得我吗？是女鬼